嗨，大家好，我是热宁。今天再带来传奇扑克2018年济州岛上的六人桌比赛，锦标赛大小盲分别是3000、6000，现在是比赛的最后阶段。翻牌前，所有人弃牌到了小盲的 Chop，一旦进入大小盲之争之间的博弈啊，玩家就会进入另外一种状态。比如说这里 King Jack 不同花，如果是在 High Jack 或者 Cut Off 位置，想要入池基本上都是100%的 Open。但是到了 Button 位置，因为存在抢盲的误会，就会有一些 Limp。到了小盲位，因为锦标赛里每一个盲注都很重要，大小盲之争是一个必修课，而且是很重要的课。为了能长期平衡大小盲之间的博弈，就会出现小盲拿很多 King Jack 普通花这种牌来 limp。小盲这里的 limp 并不等于没有牌，事实上可以是很强的牌。Chidwick 口袋五在大盲也是可以 open 过也可以。现在 Chow 有不到100个大盲，Chidwick 有60多个大盲。So Chidwick checking fives in the big blinds. Oh, that's a straight.That's a five card hand for Chow. He immediately checks it. Fan Pai, Ace Queen 10, 两张黑桃。因为这是大小盲之间存在很多慢打，所以翻牌前的范围其实不太好确定，两个人的范围都很广。而 Chidwick 呢，整体上顶端范围比 Chow 稍微小一点，但是像什么 A10、Queen 10 这种牌是完全合理的。Chow 直接成了天顺，选择过牌。这其实是因为啊，对于 Chidwick 的牌力不好判断，他有点怕直接开枪把对手就打走了。他最小也得打一个大盲，也就是三分之一底池。Chidwick 如果是个什么五八不同花，肯定是要弃牌的。Chidwick 口袋五本来也可能是领先的，但是很难拿到比自己小的牌的价值。他这里打的话，主要作用就是保护小的口袋对儿，有点怕 Chow 在转牌上中更大的牌。大部分的时候过牌也完全没问题。Check raise the turn here. Chidwick, I think, just wanted to deny some jack highs or a hand like 8-9. Get some value from king highs. Chow makes it work. This is obviously somebody's reputation. 转牌又是一张 queen, Chow 继续过牌。这里当然其实他是可以打的了，因为 Chidwick 在后面过牌的机会也不小，很有可能就是什么价值都拿不到，合牌上一打 Chidwick 就弃牌了。但是另一方面，也因为 Chow 这里开枪的话， Chidwick 的弃牌率还是很高。另一方面， Chidwick 如果有 Ace、有 Queen、有10，也是有可能在翻牌上过牌，而这些牌转牌上 Ace 和 Queen 都很可能会打，甚至有10都有一定的可能会打出来。所以 Chow 这个过牌， Chidwick 可能一方面在后面会打了，另一方面也有可能会偷。当然 Chidwick 也有很多的组合会继续过牌的，不过话说回啊，超这里零打转牌也完全没问题，这也是一个混合的选择。到 Chidwick 在超翻牌前没有 open 又过了两条街之后， Chidwick 大概率应该认为超很可能确实什么牌都没中，自己的队伍可能就是领先的。但是这种领先呢又非常脆弱，任何一张合牌都可能会把自己反超。同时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合牌只要不发五，超零打合牌的话，口袋五就是一个抓鸡牌，到时候自己要不要抓呢？这些都是口袋五比较尴尬的地方。当然这也不等于说口袋五这里就一定要转牌打，如果继续过牌的话，根据合牌上超打的大小决定要不要抓，甚至超合牌上也有可能会过牌，到时候摊牌比一下，这些都是很稳妥的选择。这里会选择打个 6K， 也就是一个大盲的尺度。超终于等来了机会，这里他虽然可以继续过牌跟住，然后合牌上再过牌给 Chidwick， 期待他能再打。但是 check raise 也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因为 Chidwick 如果有 Ace 有 Queen， 面对这么小的底池被 check raise 了，基本上都不会弃牌的，甚至有10都可能不会弃。原因就是我们刚才说的， Chidwick 现在觉得自己的口袋五完全有可能是领先的，虽然被 check raise 了肯定会让 Chidwick 重新考虑一下这个牌的牌力，但是在 Ace Queen Queen 10这个牌面上还是比较难弃，因为 Chow check raise 的可能组合确实有很多，有 Ace 或者有10的话，有可能会零打转牌，有可能会过牌跟住转牌。但是所有的 Queen， 包括很多 King 牌，比如说两张黑桃，特别是有黑桃 King 的组合，都是很有可能会 Check Raise 转牌的。虽然说 Chow 的 Check Raise 啊不一定可信，但是我事实上并不觉得 Chidwick 拿口袋五真的就需要跟这一枪。
这里其实我有一点理性和感性的冲突的感觉，就是客观上啊 cheat week 这里如果有十和口袋五其实没有本质上的区别，都是一个抓鸡的牌。既然刚才说了有十的话完全可以跟，甚至就是应该跟的话，那么口袋五这里也应该跟。而感性上呢又觉得口袋五其实这里有点难跟得下。主要问题是如果现在是合牌了，口袋五抓鸡完全没问题，但是现在是转牌，以这个架势来看啊，超很有可能会重注合牌的，到时候他这个口袋五是跟还是不跟呢？另外一点是 cheat week 没有阻挡牌，这就是有没有十的差别。如果有十的话，他阻挡了一些超的成牌，迫不得已还可以把自己的牌转成炸货，而口袋五呢就很难。但是考虑到现在底池还这么小，我们看到超 check raise 之后，整个这个底池也就是七个大盲而已，所以 cheat week 的跟注显得也没有那么难了。Getting into win more chips. Oh my god, he's serious. That is, wow. That is really unfortunate. Look at that run out. Blind versus blind. Chow's got to think he's got the best hand. He's reaching for a lot of chips. Yeah, it looks like it's going over 35,000. Chidwick, you know you have a disguised full house. You need to decide, okay, what kind of hand does my opponent bet on a turn and I can get value from? A queen makes a lot of sense. King jack a straight, very possible, or a flush. So if he thinks his opponent has a flush, he would make it very, very big. Yeah. Thinks the opponent has trip queens, he would make it big, but not as big. A straight, also probably a hand where he would size a bit larger. So 150,000 going in the middle. You could just see the surprise on Chow's face when he looked up. He's like, wait, I was kind of waiting to be called or not. What's going on? Yeah, this is a shot clock tournament. Man, if he can get away from this hand, that would be really sick. Yeah, I don't... I will not fault him for calling here. You have a straight. It's blind versus blind. Against an aggressive player. Now would be a good time to use some of those time bank chips. A flush is very possible, but he actually has better than a flush. Yeah. So that's one time bank chip. 30 more seconds. It's so hard for him to put him on a full house here too, because the flop, pre-flop, it goes, he limps and then Stevie checks. Flop is check, check. Some action on the turn, but let's be honest, it wasn't that big. So Chow here with a straight. Putting out the calling chips. He's not convinced yet. Another time bank chip. That's two down. Chidwick staring him down. Again. 看到转牌上的行动，我本来是很期待和牌上超打的话Cheat week 会怎么决定？结果和牌上发出来了一张五，而且还是黑桃五，这下超就有点难受了。一方面，他还是可以拿很多牌的价值，现在底池 58K， 比如说打个满池以内有 Queen 的牌基本上都会跟，打得再小一点，比如说 60-70% 有 Ace 的牌都会跟，所以不打的话可能会错失很多价值。但是打的话呢，他还有一点担心 Cheat week 真的成同花了。这里一般的选择就是会继续开枪，也不用打得太大，就朝着有 Ace 和 Queen 来拿价值。如果被 Raise 了，后面再决定是跟还是弃。他在一个 58K 的底池里打了 35K， 非常标准的就是拿 Ace 和 Queen 的价值。事实上因为超 Check Raise 转牌，这里我不确定如果 Cheat Week 真的是有 Ace 的话会不会跟。我认为在 Cheat Week 眼里啊，超 Check Raise 转牌和牌上连打 60%， 除了是偷以外的牌里，成牌的牌里基本上就是在有 Queen、有顺子还有小概率同花的这些程度的牌里。超在 check raise 转牌的牌里啊，虽然有小概率有 ace 的可能，但是被跟了之后他会很顾忌 cheat week 是有 queen 的，再加上现在有同花的面了， ace 在和牌上很可能不会再打了。而超如果是大的同花的话，很可能会打比 35k 更大的筹码，打个接近满池， queen 基本上都是一个被迫跟注的牌力。所以简单来说，超如果是同花以上的牌力，很可能会打得更大一点，拿 queen 或者顺子的价值。如果超比 queen 小的话，基本上都不会再打了。如果把超的牌力分成了三种，有 Queen、有顺子还有小的同花，如果 Cheat Week 觉得它更像是有 Queen 或者有顺子，那么它就可以 Raise 的小一点，比如说打个 110K、120K，
如果觉得它有小同花的可能性也挺大的，那么 Chidwick 就可以打更大一点。Chidwick 打到了 150K， 我觉得这个牌从价值的角度来说稍微大了一点。Chao 如果是同花的话，当然还是大概率会跟的，但是如果是 Queen 或者顺子的话，有一点难跟得下了。当然从 Chidwick 角度来说，他向来都是拿价值和诈唬毫不手软的，他就是尽量的打得极化一点。我们这里可以理解他打得大的原因，是因为他想要平衡自己偷鸡的尺度。比如说 Chidwick 如果这里真的是在偷的话，他是需要打到 150K 这个尺度的，所以他 Full House 打价值也可以打这么大。那么从 Chao 的反应来看，他应该是比较吃惊 Chidwick 能 raise 出来。他肯定第一反应是啊， Chidwick 中同花了吗？然后根据现有的信息来看，同花也完全合理。Full House 的可能呢相对小一点，因为 Chidwick 如果是口袋 Aces、口袋10、Ace Queen、Queen 10这些牌的话，虽然翻牌前也有可能会过牌，但是相对来看 Open 的概率也很高。至于口袋5的话，主要问题就是口袋5真的会跟下自己转牌上的 Check Raise 吗？所以现在想了一圈比自己大的成牌组合，所有的同花，比较小概率慢打的 Full House， 其实组合还是不少的。而另一个角度来看， Chidwick 是偷的牌，第一反应就是黑桃 King 的阻挡牌来偷，比如说黑桃 King 加上方片10，意识到这个10没有摊牌价值了，而阻挡了同花，阻挡了顺子，转成偷，或者是只有一张黑桃 King 加一张不相关的牌，但是偷的组合确实不多。对比一下成牌和偷的比例，再看一下自己的赔率，其实不太好。Chao这里其实应该是要弃牌的。Chao for straight. Oh, can he do it? He's got the chips in one hand, the cards in the other. Oh, which one's going in the middle? Folds. Whoa! Did he just open fold up? Folds it face up. You see a little smile from Chidwick. 这手牌 Chao 弃得很漂亮，是因为这个底池其实不大。Chidwick 合牌上的 raise 也只有25个大盲而已， Chao 后手还有80多个大盲，而且这是在比赛后期了，其实这个 raise 他完全接得下，并不存在什么如果跟错了就面临被淘汰的风险，也不存在 ICM 压力的说法，所以才显得这个弃牌更加难得。反观 Chidwick， 解说也认为这个 150K 打大了，但是我认为这手牌虽然他把 Chao 打弃牌了，但从这一手牌来看损失了价值，但是长期来看是不亏的，因为他就是一个这样打法的玩家。我曾经也做过一期视频，连着看了 Chidwick 打了很多手牌，其中有好几次都是利用阻挡牌和牌诈唬，而既然他有这种大尺度的诈唬操作，他就需要在拿价值的时候也打这么大，才能长期平衡好诈唬和价值的下注，不然如果他价值就打得小，诈唬就打得大，那岂不是一下就被读出来了，怎么当世界第一。